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原创独家出品不朽凡人，作者俄式老五，播讲小编 C 烟水笑。第540章，天机棍的来历。我可以请问一下前辈，为何要帮我们？还有，前辈的丹阁叫天机丹阁，有什么原因吗？看见莫无忌要走开，苏柔儿大着胆子问了一句。莫无忌回头说，因为我本来就是天机宗的宗主，不过我所在的天机宗是修真界的，进入仙界之后我没有打听到天机宗，一直以为天机宗在仙界没有建立起来，所以准备以宗主的名义重建天机宗。但在听到你说的天机宗宗主是如此德行之后，我已经没这个心思了。就算是我要重建宗门，也是建立别的宗门，这丹阁的名字也许我会改掉。听到莫无忌的话之后，苏柔儿三人一呆，随即苏柔儿立刻跪在地上说，苏柔儿，请求前辈重建天机宗。边辉宇和易兰见到苏柔儿跪下，也是立刻跟着跪了下来。莫无忌很是疑惑地看着苏柔儿，苏柔儿，之前我救了你的性命你都没有跪，为何你自己都打算要脱离天机宗了，还请求我建立天机宗呢？因为天机宗以前不是这样子的，在仙界所有的宗门中，只有一个宗门不是人为建立的，而是开天辟地就有的，这个宗门就是我们天机宗。什么意思？传闻当初我们天机宗第一任宗主元一看到天机宗的时候，天机宗就是一块天然的宗门石碑，当时元一宗主发现这块石碑居然是一块先天宝物，石碑上只有两个字，天机。后来元一宗主强行炼化这个先天石碑，却毫无所得，他一怒之下直接一拳轰在了石碑上，没想到这个石碑他炼化不了，却被一拳轰开了，石碑被轰碎之后居然形成了五样东西。哪五样东西？对了，你先坐下来，还有你们两个也都坐下来吧。莫无忌问完便招呼三人坐下慢慢说。苏柔儿坐了下来，他继续说道，分别是一只长剑叫天机剑，一根不知道什么材料的棍子叫天机棍，还有两个令牌，这两个令牌一白一黑，除此之外刻有天机两个字的碑记依然还在。元一宗主发现那一白一黑两个令牌中蕴含着一幅地图，只是那幅地图模模糊糊，根本看不清楚。莫无忌忽然想到了自己的天机宗宗主令牌，那个白色的牌子中不就是有一幅地图吗？当初他看了半天也没看清楚，难道那个牌子就是当初元一所得然后流落到了修真界？要不然的话，天机棍怎么会在自己身上呢？元一宗主隐约觉得那个地图中的东西不简单，他闭关研究了数千年之久，最后得出一个结论，那就是有付出才会有收获，他要看清楚那个牌子上的东西就必须要建立天机宗。结果他在仙界建立了天机宗，可是仙界的天机宗建立完成之后，那个牌子的地图依然模糊。元因宗主不认为他的判断有错误，他将仙界天机宗的宗主之位传给了自己的弟子，然后准备修炼一个分身进入修真界，也建立天机宗道统。说到这儿，苏柔儿看着莫无忌，前辈来自修真界的天机宗，那应该是元一宗主已经修炼出分身，完成了修仙界的天机宗建立了。那既然如此，那元一宗主有没有找到那个地图所在啊？苏柔儿闻言摇了摇头，当时他带走了一枚白色的令箭和天机剑天机棍，
在仙界就留了一个黑色的令牌，这个黑色的令牌就是现在天机宗的宗主令牌，一直传承到现在。在元一宗主走了数万年后，他发回了一道讯息，元一宗主说他即将陨落，同时指出天机剑和天机棍都是开启地图的钥匙。从那以后就再也没有元一宗主的消息，也没有天机棍和天机剑的消息了。莫无忌知道天机棍和白色令牌正在自己手里，天机剑却是在那雷鸿吉手中。你刚才说天机宗以前不是这个样子，那你说说现任宗主又是怎么回事？莫无忌心中对令牌中模糊的地图起了很大的兴趣，他也感觉那地图并不简单，而在进入仙界之后，他更是清楚机缘的重要性。苏柔儿缓了口气继续说道，现任天机宗主叫做元姑，我师父就是他杀的，此人根本不配为天机宗宗主，他的宗主之位是暗算了前一任天机宗宗主燕歌尘而来的。详细说来。莫无忌的面色凝重起来，他是天机宗修真界的宗主，若是天界仙机宗的宗主被人给暗算，然后宗主之位被别人所夺，那他可就不会客气了。燕歌尘宗主心情豪爽，为人友善，只是他的道侣有好几个，其中一个道侣叫袁飞禄，袁姑就是袁飞禄的侄子，他被袁飞禄带到了天机宗。我师父告诉我，燕宗主人虽然很好，可他不会管理宗门，让宗门显得很是杂乱。袁飞禄的侄子袁公天资本来就惊人，修炼更是一日千里，最后因为袁飞禄的关系，他甚至可以出入宗门最隐秘的地方。随着袁姑的势力越来越大，他不断的膨胀，然后悄然将天机宗的一些阻拦他的耿直长老全部都借口灭掉了，或者是偷偷的暗算，最后整个天机宗九成以上都是他的人了。有一次天机宗招收弟子，收到了一名天资很高容貌非常漂亮的女子，袁姑看中了她，可是那个女子原则很强，直接拒绝了她。袁姑一怒之下将那个女子抽魂炼魄了，没想到这件事正好被燕宗主看到，燕宗主大怒，当即就要斩杀袁姑，可是袁姑的翅膀早硬了，她和数名长老一起反而将燕宗主围杀致死。燕宗主死了之后，袁姑就成了天机宗的宗主，若不是我师父受到了天机宗的恩惠，早就不想留在天机宗，没想到最后我师父还是死在了袁姑手中。苏柔儿一口气说完，因为思念师父声音都有些哽咽起来。难怪要保那鱼袄，原来是蛇鼠一窝。莫无忌冷笑，原本莫无忌对天机宗已经失望，在听到苏柔儿的话后，他再次升起了重建天机宗的念头。若是天机宗第一任宗主的猜测是真的，那他正好符合条件。修真界的天机宗被彻底灭掉，最后也是他重建的，如果他再重建了仙界的天机宗，是不是就可以达到还一宗主所说的打开地图的前提？正因为这样，我才请求前辈重建天机宗，不要让天机宗落到袁姑这种人手中。苏柔儿的语气充满了期待，甚至还带上了一丝哀求。莫无忌点点头，你们三个先留在天机丹阁吧，在这儿还没人敢动我的丹阁，我有急事要出去一趟，估计两三年的时间，等我回来的时候，我就密地重建天机宗。听莫无忌答应了重建天机宗，苏柔儿三人更是激动得难以自已。两天之后，莫无忌炼制了一大批的地级丹药，将丹谱交给了斗化龙，和灵姑离开了尖角仙墟。尖角仙墟的传送阵大部分
都是到破碎界的，所以莫无忌和灵姑要前往永英仙域的永英仙城，必须要先乘飞船到永英仙域的地盘，然后才可以转乘传送阵。莫无忌一进入飞船就打上了禁制，将飞船交给了灵姑控制。他不是修炼，也不是炼丹，以他的炼丹水平根本不需要临阵磨枪，他是要炼化那两张洛书，就算是不能炼化两张，炼化一张那也是好的呀。在尖角仙墟，他是丹道仙盟的长老，修为比他强的也不敢动他，那傅振松修为比他高，不还得对他躬身施礼吗？可一旦离开了尖角仙墟，在外面偏僻的地方，那可没人认识他莫无忌是谁。假如和傅振松这种大一仙强者起冲突，估计别人会选择第一时间动手。洛书的厉害，莫无忌是亲身经历过的。现在他的时间多多，手中有两张洛书，他若不炼化的话，那就是傻瓜了。知道炼化洛书非常难，但是真正开始炼化的时候，莫无忌才知道难到了什么程度。一个月的时间过去，他也才刚刚摸到头绪。大半年的时间过去，莫无忌估计自己最多也才炼化了一张的十分之一。而此时通讯珠上传来了灵姑的讯息，已经抵达了永英仙域的边城阳岩仙城。莫无忌只得收起了两张洛书，心中感叹，以他现在的修为，想要炼化其中一张洛书，至少要将近10年的时间，而且这还不能出现任何问题，一旦出现任何问题，这个时间将被无限期的延长。不过因为炼化了一张洛书的十分之一，莫无忌更加清楚了洛书的价值。他炼化的比较少，还不知道自己的这两张洛书有什么攻击作用，但有一点可以肯定，洛书的防御效果绝对比他那个真版强大了无数倍。见莫无忌走出来，灵姑收起了仙气后说，莫大哥，这里有直接到永英仙城的传送阵，我们是在阳岩仙城打听一些消息呢，还是直接去永英仙城呢？莫无忌是毫不犹豫地说，自然是先去永英仙城，距离永英仙域的丹药到大比也没多少时间了，我现在如何参赛都还没着落呢。好，那我们马上去传送阵，从传送阵到永英仙城。灵姑当即说道。在他看来，只要莫无忌是永英仙域的修士，想参加永英仙域的丹药到大比，那实在是太简单的事情了。不朽凡人本集播讲完毕，欢迎继续收听由小编 C 和捏水笑为您播讲的不朽凡人下一集。